们来到新疆是来为核酸的检测奉献我们江苏力量的。希望我们来增强了他们的这个力量之后呢，能够快速的把我们整个的这个筛检的工作完成。口罩需要买菜，需要买东西，我们给你们买回来。每天通过微信统计他们需要的生活物资，大概会有100多单。我相信这次疫情一定会胜利的，加油！